人力银行公布2024企业最爱大学问卷调查，结果显示，在整体排行榜中，占据前十名的学校分别是成功大学、台湾大学、阳明交通大学、台湾科技大学、清华大学、中央大学、政治大学、台湾师范大学、淡江大学及中正大学，显见国立大学品牌还是极具吸引力，也是就业保证。其实企业主呢，他们希望的人才是兼具理科还有这个所谓的各方面的多元知识专业，最好是可以结合现在所谓的 AI 技能，也可以结合现在的很多数位资讯，但是同时又保有你的可能是金融专业也好，又或者是人文专业也好，像这样子拥有多方位的技能，其实是现在跨领域的这个所谓的企业是最喜欢的，等于是说你是一个多边形的展示。因为我们的这个问卷调查它是分了很多的细项，那我们的调查有整体排名还有所谓的一般大学排名，那整体排名的话呢，我们看的范围会比较广一点，那一般大学的话呢，它是比较偏向是综合型的发展，那整体大学的话，他们可能就是相对于来说偏向跟外面的企业他们合作的程度是不是比较高一些，所以跟产学合作来说的话，评分会比一般国立大学的评分要再来个更重要一些。其实一般来说我们都会说毕业证书是一个入场券，但是通常到了第二份工作的时候，其实企业主就比较没有这么重视了，不会说完全不重视，但是重视的比例会随着你在企业待的年限越来的越递减。因为一开始来说你是新鲜人，所以你前面只能看你的打工经历还有社团经历，那再来就是只能看你的毕业证书了。不过在第二份工作之后，大家看的就是你前一份工作的表现，你前一份工作有拿出什么比较特别的奖项或者是肯定，所以其实以毕业的学校来说，是第一张入场券是没有错的。今年挤进前十强获得整体排行第八名的台湾师范大学，有11%的国际学生拥有国际化优势，而在私立一般大学排行榜中，淡江大学、辅仁大学、东海大学依然位居前三大，屹立不摇。其实台师大在这二三十年来，我们从这个培养老师的大学啊，经过30年的蜕变啊，其实已经是不折不扣的综合性大学。那各位可以了解到，就是说台师大也有这个科学与工程学院，也有管理学院。那去年我们更成立全台湾只有10家有的这个跨域产创学院啊，这只有10个大学里面有。所以呢，我们从传统的注重这个师资培育的大学已经变成说在理科、工科、管理等等方面都非常完备的大学。那这当然也是让学生有更多在职场上就业的机会所以我相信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淡江大学现在已经在建立整个云端校园2.0，那云端校园整个包含整个校园的全云端所以很多的都是跟我们的台湾微软跟或者是远传电信来合作，那很多的一些合作项目我们应用在我们的教学行政以及服务上面还有老师的研究所以这方面那进展的非常的先进那另外呢，我们对学生的教育也非常重视资讯化这一块那我们在通识教育里面设了一个学分的必修课，因为我们了解到现在时代的产业、时代的趋势产业的需求无论是什么科系都必须要具备这样子的能力。在公立技专排行部分，台科大连续3年夺冠，而私立技专则是治理科大稳住冠军大位。受到少子化影响，私立大学技专则力图走出特色，交出亮眼成绩。就业不是一般找到工作就算就业，我们这里一直强调是学生能够适性，能够根据他专业，根据他的那个能居住的地方，能够幸福的，能够在薪资比较优的状况下能够去就业。所以这种状况下，我们前提状况下，我们很重视的是我们学生的训练必须注视实务。所以说我们除了学生毕业证书之外，
我们还必须希望毕业证书能够加值。毕业证书能够加值，必须要考虑到我们本身要根据市场的发展，未来可能要哪些工作适合学生的。这种状况下，我们学生在推毕业证书要加上他的竞赛，比如有国际竞赛，比如说有全国的竞赛，那这样子的话他的毕业证书就加值了。另外就是我们需要学生能够考证照，优质的证照，红点国际证照，国内政府的证照。科大必须要走向企业，所以我们希望学生能够不是毕业的时候才去跟企业连接，我们希望他二年级开始就能够跟企业连接。少子化我们学校的一个发展哦，其实就是希望给学生多元的一个资源。那所以除了这个经济文化补励的一个第二专长补助之下，我们也是发展哦那个一个系一个特色亮点证照。举个例，我们目前知道现在世界趋势是电动车绿能，所以学校也跟这个工信电子老宣薛明志董事长合作，在昆山科大就成立一个工信电子的一个南部研发中心。那我们负责培育这一些学生，打造成为一个台南这个电动车的一个人才产业基地。那目前呢，也因为我们在开始来办理这个 iPass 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证照，那相信这样的一个资源投入之下，包含学校有15座的一个类产线，有这样的类产线可以未来让学生呢在跟产业的一个实习可以多多的链接，最后可以无缝接轨，好就业就好业。我们现在对这个智慧医疗其实琢磨非常的多，那在医院在学校都成立了这个人工智慧医疗的这个相关的中心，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重点。那对于学生来讲，那我们也希望他能够看看外头的世界。那小的就是到邻近的学校来做共同的学习。那所以呢，刚才也有谈到这个双主修辅系等等，那我们的双主修已经是迈入到做跨校双主修，而且这是教育部所认可的，所以双校可以共同培养。那我们跟中兴大学，我们跟东海大学做了很好的合作，那未来这个基础也会再放大。人力银行发言人黄若威表示，人力银行网站学测落点分析会更新今年各科级分标准，帮助考生掌握精确的落点结果。记者林习惠台北报道。